你儿子干啥呢？那妈呢？玩呢吗？反常记有哟，真的。你说他有没有可能在那吃纸呢？儿子，啊吃饱了，是大哥了。你干啥呢？干啥呢这纸能放那儿？你说？十一，你干啥呢？啊，你瞅给那撕巴的呀！给妈妈来，拿出来快点，小十一。人家都要给我了，你说他烦人呢。他可能给你吗给？妈妈十一，哎，给妈妈，放妈妈手里边，哎，真乖，哎，放妈妈手里边，哎，那个也给妈妈吧，把这个也给妈妈，不应该呀，这个也给妈妈，你教他呀，他视纸如命的玩意儿，他怎么能给你呢？来给妈妈。不可能。你是不是装听不见在那儿？给妈妈来，放妈妈手里，放嘴里，大儿子，放嘴里，那玩意儿才好吃呢。放妈妈手里来，放嘴里，十一。给妈妈。哎，你听你爸的。放嘴里，那玩意儿才好吃呢。你爸能糊弄你啊？累死我了，大哥，累死我了！你到底瞅哪儿？你这，哎呀，给妈妈来我吧，死吧你瞅给妈妈。你底下都是。十一，拿来来，小孩为什么愿意吃纸呢？你尝尝啥味儿的，给你。给狗都不吃那圆的。好嘞，交出来。我这多，来，我给你换，我给你瞧他这个。能不能哭呢？哎，你给我这个来，你给我这个来。哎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走走。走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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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